这是阮的，这是冰的。哎，要不要喝咖啡？有空记得帮我们扫个 QR code 哦。来，欢迎在场的贵宾好朋友，可以靠过来喝杯咖啡，喝杯酸梅汤，跟姐姐们亲手泡制的麦茶。那也帮我们台南正统鹿耳门圣母庙的粉砖按个赞。哎，老李们嘛，跟咱的众神呢，就不开心，感谢您。谢谢。现在是。
我对我不懂。欢迎到咱台南市东区府城东门窝。欢迎欢迎！哎哎哎！哎Thank you.
Okay.
等下来到这人客人，看要再搁用遐。我讲我分下分下，就搁遐弄。等下，不是啊，他拍了这上细卡啦。拄啊吼。啊。拄嘛拄啊。有啦，这上细卡。上细卡吼。咁无。你们要做这茶，还要做这吼，叫他做大卡细卡，小细卡。这块拄啊，你看看。太小心了，你较大较小块。啦，啊五分六块咯。五度头要四角客哦。来啊！是恁后壁遐尔。正通过你们新目标，在厝内供应着咱南巡团啊，因着咱的主委员吴丁和山岭委员会在厝表示十分的欢迎甲建议，感谢你，感谢着咱南巡团啊来参加着咱第三次重建，因为安卓四十一周年庆，在厝表示十分的欢迎，非常的欢迎。在厝内供应着咱台湾寺庙金兰会北斗电安宫、北斗电安宫，对着咱的董事长陈斋啊，率领着咱委员会非常欢迎，欢迎着咱啊，非常感谢着咱来参加第三次重建议会安卓四十一周年庆，在厝表示十分的欢迎，感谢，非常的欢迎。
Thank you.
就是要吃。
生日。欢迎，欢迎大家可以来喝我们的饮料。Thank you.
的这酸梅汤弄成喝里面哦。区长好，区长你要喝什么？酸梅汤吗？嘉琪科长你要喝北安德还是酸梅汤？我们的酸梅汤很好喝哦，而且是我们圣母庙的姐姐自己亲手泡的，非常的好喝。来，这边我们的主任科长要不要来喝一下我们的酸梅汤？卖茶卖茶。好，非常感谢我们安南区公所那么多的贵宾，大驾光临哦！谢谢我们的行政科长、社会科长、经建科长哈、哦，我们的区长带领着安南区公所的这些贵宾来到现场。来，三美这边，三美这边，欢迎主委，欢迎慈母三天宫的主委，欢迎你。来，欢迎现场的贵宾好朋友。你那荔湾乐活学堂的烘焙课也在现场有成果的发表，所以呢，各位好朋友如果想要尝试一下我们乐活学堂烘焙课，一起把肯德这样吃马上挂回来，你可以助力的心一样忙来扫描一下 QR code， 忙来带来驾动了一楼西部的官方粉丝专业请连赞，来呢我还是喝起来感谢各位以上和林一感谢，来我们林表弟了，欢迎，这是我们的咖啡，今天另外的饮料区有帮大家准备无糖的麦茶，还有非常好喝的高山岩酸梅汤豆，来来干杯，欢迎大家再来加个喷一下，再来喝一杯来喝一下，感谢，这是你的，这是你的，嘿，这是干杯，这是调和式的干杯，这有酸梅汤，也有麦茶，来，今天要冰一杯汤来加五杯阿德，嘛有咖啡，搁有酸梅汤，欢迎。我烘焙课做，表示有好食无？有赞无？这现场做的牛角饼哦，迄口味是无同款。这是阮来咖啡吃，无用咖啡的，咱今仔日的咖啡拢是调和式的，嘿。啊，但是阮的咖啡嘛是做好饮的。谢谢阿麦茶几家，来麦茶，阿妈有酸梅汤，这都是我新多边的姐姐哦，家己亲手来制作的，非常的健康，都没有添加物，非常非常的健康哦。Thank you.
你们去摆呀。
Thank you.
Thank you.
去搞到就有啊。